迎收看5月10号股东前朝的节目重点。今天特别来做观察，在周末效应的情况之下，加上台股这一波段涨多，所以今天指数位置呢就在8300点的关前进行一个震荡整理哦。那个股表现的部分，特别留意到在群创好像又出现了法说失灵的一个走势，今天在盘下狭幅的一个震荡。那另外联电的部分则在尾盘表现相当的强劲，一度强攻涨停板哦，逼近涨停板，是不是主要是强打28那笔的相关效应。不过当然就整体的全球情绪来做观察，因为联准会主席伯南奇今天晚间即将开讲了，那这个包括全球的市场都在关注这个 QE 的风向球，这是后续值得做关注的一个重点。好，面对大盘的一个观察，分析师柯建伟认为说目前呈现一个量缩震荡整理哦。那从能量来做观察的话，发现到了空方能量下降，虽然认为回档目前是有限的。另外分析师彭玉敏则是从波浪的角度来做一个掌握，他认为说目前是轮到第五波，那盘势上的特色就是轮动快、量缩、个股表现还有背离的一个情况。那个股表现部分看一下电子股，分析邱敏宽现在看到的是在太阳能模组报价上涨的一个情况之下，他认为太阳能族群还是有些指标股可以做观察，茂迪、旺能、新日光跟玉金的部分他认为特别是可以留意的一个标的。那分析师张文赫则是认为说在触控面板持续很夯的情况之下，这块产能是供不应求的，所以连接出来包括了和瑞亚今天交出了亮丽的成绩单，股价强锁涨停板。他认为说接下来可以留意到的焦点包括建面跟银茂了。好，金融股部分今天有在做撑盘的一个表现哦。那分析师王兆丽认为说指标股要看国泰金还有在富邦金，今天在尾盘的这两档金融股都有出现了买盘加温的一个力道。好，资产题材部分则是在热钱涌入的情况之下，分析师王荣旭特别点到了未来台币的一个升值力道，如果没有做改变，资产指标要看一下台肥、黑松还有在今天有关系相关利多的原本，还有是可以特别关注的指标。以上节目重点提供给您。